啦，这位部长，卫福部长陈时中，互外界的印象拢是真温和，也毋过这届伊真正是生气咯。原来是有媒体甲问讲，美国若无法度实际来解决到台湾疫苗的需求，那呢恐惊美国的卫生部长阿扎尔这抓来台湾就等于是白来的咯。结果这陈时中是当场来变面哦，伊来应讲这种话真白目，煞来歪头就走咯。事后心情较平和，陈时中才来强调讲，这个外交毋是咧交换礼物，伊嘛已经向美国来提出着早日要购买疫苗的需求，美国嘛讲会协助。没有把这个疫苗谈妥，就是美国部长这次来等于是白来，就讲这么白。讲这话就很白目了哈。卫福部长陈时中较得看伊生气，因为前疾管局长苏益仁对美国卫生部长阿扎尔来台湾有这款的看法。这次如果没有达成这个协议呢，我想就是有点可惜。苏益仁希望美国会使提供台湾疫苗解决方案。台大公卫学院教授詹中权嘛话讲，若是美国真正要帮助台湾，应该将台湾加入国际疫苗投资的战略款内面。因为陈时中认为讲，外交毋若是交换礼物尔。友邦来了，那不是为了交换礼物而来哈，是建立一个国家的关系而来。我们谈到相关的疫苗哈，那怎么样在疫苗在美国相关的他所投资的公司里面能够协助哈，我们能够在早期购买。那这几个议题哈都需要我们继续跟 AIT 保持密切的联系，那祈求有进一步的进展。陈时中嘛讲，甲阿扎尔开会，毋若讨论疫苗，嘛有讲到药物甲检测技术的进展。除了眼前的疫情，双方嘛拍拼要建立长远的关系。